凡是现在进考场参加考试的，就既往不咎，若是再有不进考场，甚至继续闹事的，就是和我过不去，和朝廷过不去。乾隆第一次出差办事，就遇到了震惊全国的河南罢考事件。面对几十名带头闹事的考生代表，乾隆竟突然决定：“我给你们说个故事。”话说有一家人几代都是农民，直到最近这才发了狠心，娃他爸决定苦一苦自己，让两个儿子刻苦学习，考出个秀才，改变一下家族命运。几年后，儿子们学业有成，都去参加了科举，俩儿媳则和婆婆在家里蒸酒。 熬汤烧菜做饭，只等俩儿子刻举高中，他家便可以大摆酒席宴请宾朋。炎炎夏日，厨房里的俩儿媳热的是汗流浃背。突然报喜的官差来了，说是大儿子中榜了。婆婆听闻，连忙去厨房让大儿媳停手。好媳妇，你丈夫考中了。 快到外边凉快凉快吧！小儿媳一看这待遇，一边继续干活，一边伤心流泪，结果没出半刻钟，报喜的官差又来了。原来小儿子也榜上有名，小儿媳听到这话，不等婆婆来叫，就直接扔下灶具，解了围裙，大喊：“我也到外边凉快去喽！”<笑>这么大热的天儿，我想你们的媳妇也都在家里等着凉快凉快吧。红利这故事听起来很一般，但实际却很巧妙。讲故事不仅比讲道理更容易被人接受，而且还能打破隔阂，制造共情。 十年寒窗，一朝高中，快和如织。难道您就真的这样放弃了自己的功名和家族的厚望？红利的一席话让冷静下来的考生个个心生退却。虽然入仕需要当差纳粮，但他给自己带来的成就和荣誉并没有减少，反之则是对抗朝廷，说不定最后还要锒铛入狱，下至残疾。眼看示威活动被瓦解，带头闹事的张希说话了：“我们不是这个意思。” 我们是受不了田大人对读书人的作践。红利心里跟明镜似的，老瘪犊子，跟我玩文字游戏是吧？什么对读书人的作践？你们分明是对新政不满，就是不想当差，不想纳粮。但处理群众意见时，话可不能这么说，你得略微小声的吩咐自己住手。记下来，还有什么？你们都说出来吧。诉求你们都说了，问题我也全记下来了。你们说的这些事儿，我都会如实的转奏皇上。 然而，接下来你们新考试就不要再搞什么游行，影响社会稳定了。现在我叫你们立刻复考，凡是现在进考场参加考试的，就既往不咎；若是再有不进考场，甚至继续闹事的，就是和我过不去。 和朝廷过不去，立刻革掉生源的功名，按照王法治罪。红利一顿软硬兼施，愣是让震惊全国的河南罢考事件草草收场。而这件事的唯一结果，就是红利会将考生的诉求上报他爹雍正，然后再没什么了。领头闹事的张希和秦风武很不甘心，俩人快速对视一眼，却又无计可施。毕竟大势已去，他们两个书生又能干什么呢？哎，如果你真这么想，那就错了。在原著小说中，张希后来和老师曾静一起反清复明，在策反越中旗的过程中被 下套，随后锒铛入狱，成了雍正宣传自己的工具。乾隆即位后看不起他们师徒，最终将其诛杀。而秦凤武的结局就比张希要好得多，打不过就加入，直接成了乾隆手下的大臣。河南罢考事件结束，雍正本以为这件事就算是过去了，谁知李福和老八竟还继续闹事，最终搞得满城风雨，人心惶惶。雍正王朝最大的一起彭坦案即将拉开序幕。